设计公司由实设计公司的创办人，那他也曾经在荷兰拿过工业设计的硕士。他擅长的是为企业提出可行的方案，就是可行，而不是只是做企业见解而已。他要提出一个可行的方案，以改变现况的一些障碍。那我们欢迎建军。在这里，如果等我接下来。根据调查，越有创意或者是越创新的人，通常用的 notebook 都是 Mac， 用的手机都是 iPhone。那今天我们看到苹果出现了，我们跟一起这个分享应该是非常有价值。嗨，大家午安！已经听了一天，其实都台上讲，所以接下来要台下的来回答一下小问题。好，还是要讲一下那个智慧的定义嘛，就是整个演讲都有这个题目。那这个是一个智慧服务，是真正的智慧服务，然后是从2007年的时候，荷兰的一家公司提出的智慧服务，所以请台下的各位呢猜猜看这是什么服务？想想然后就直接按那个桌上那个不知道有没有用，都举手讲就可以了。猜猜看，现场的同学并不多，但是看起来是同学的那个148号，是同学吗？不是。有没有同学要讲讲看，或者老师，在场老师也很多，猜猜看他是什么服务？送洗鞋子的服务。送洗鞋子的服务？不是，它跟鞋子一点关系都没有，一点点关系，一点点。账单。自动账单管理。自动账单管理，好。下面其实有线索，这个是荷兰的一个私人银行，叫伊森和点 Belfort， 很难念。他们提出的服务其实就的确是管理账单，但是它的终端顾客碰到的这个界面只有这个盒子。那简单来讲，你的账单如果是你自己处理的，你的发票是你自己处理的，其实我们都有习惯会先把它集在同一个地方。那它呢是给你一个跟鞋盒一样大的盒子，然后你丢进去，它会每个月收回去，有中奖的告诉你，没有中奖的就不鸟你，要缴钱的他把你缴掉，缺钱的再另外通知你。所以简单来讲，它其实是一个对使用者来讲非常非常方便的服务，非常非常方便。那它的文宣品很有趣，这是它07年的文宣品。到现在都没有改变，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文宣品的模样。如果要用这张图，自己跳掉了。好，如果要用这张图说一个故事，其实你会发现，虽然它是一个崭新的服务，但是它用的图其实是旧的，非常旧。那他要表达的小故事呢，其实就是我是一家老银行，欧洲银行基本上都还蛮老的。那我银行提出一个新的服务的接触点，是这一个纸盒，是这个鞋盒。但是我还是希望你是信赖我的，所以虽然我的最后的接触点是这一个鞋盒，但是我处理你单据、发票、各式各样跟钱有关的东西的过程，
甚至还是有一点 old school 的，很多人用甚至会用很夸张的方式来去表达，我很多人一起努力在处理你的东西，所以你还是可以信任我的，只不过我最终的那个接触点不太一样。那他怎么办到这件事情的呢？其实当然背后有些故事，他其实做了一些研究调查，发现人们有这个行为，人们有这个期望，他只是把它提出来而已。但是对他来讲，他是个服务提供者，是个银行，对他来讲，这个智慧服务不能只是一股脑的，就是协和收回来，然后他还要花这么多人力去处理。其实对他来讲，非常非常关键的东西是资料。那个资料其实是因为他把人们需求解决了，所以他拿到的资料其实是每个人每天的生活、消费、收支记录。想象一下，如果你接到电话，然后银行打给你说，我们有个新的理财方案，像我中午的时候接到国泰人寿，那大家应该想挂电话速度大概就是不亚于10秒，只是你可能客气一点，就是愿意听他30秒或1分钟。但是呢，这其实是顺序问题，他还是要买，但是他先解决了你一个问题以后，他每一季给你的报告，其实里面就有些推荐你的消费记录里面，其实你还蛮喜欢在某些时间点一直买牛奶喝的，那我推荐给你一些跟就是身心健康有关的方案，开始做一些连结。这个客制化，刚刚是一个烂例子就是牛奶跟身心健康好像有点远。好，那所以想要跟大家说的其实是，从这个小案例其实可以看到，讲服务这件事情，尤其是像我们公司在从事服务设计、服务创新的领域，讲服务这件事情，要做什么东西，其实那是结果。顾客在左下角这边，顾客接触这些红色的星星，不是共产党，这红色星星是服务接触点，这些红色的星星是企业，也就是右半边这个屋子状的东西提出来的接触点。如果是一个协和，代表说它里面内部一定是经过了一些考虑，经过了一些方法去把它设计出来。那顾客跟接触点之间的互动，就当然造就了他的经验、他的体验。但是比较严峻的事情其实是右下角有个老板，老板为什么要做这个服务，必须抓出来，以及这个组织如何做也必须抓出来。他要提供什么，其实也是不但要抓得出来，而且是要跟 why 跟 how 是接得很准的。那当然比较困难的事情是，在制造业可能呼应一下，就是制造业4.0这个题目，在制造业的形态里面，其实是每一个红色点点都做得很好，但是上下接不起来，因为它的组织没有那个，大家可以看到垂直有那个螺旋状的东西，没有那个衔接。我相信就是校长在学校其实也常遇到这种事情，各个科系之间要接起来非常痛苦，那就更别提我们中华民国政府也是这个样子嘛。好，那再举个例子，因为今天还有谈到文化，如果要拿这样子的案例讲说它跟文化有什么关系，那我们从顾客体验来看，举例，你经过一条街，你碰到的第一个红色星星，第一个接触点，是一个阿婆，很热情的跟你说，他们的餐厅东西很好吃，然后热情的欢迎你，招呼你进去。你进去了，你第二个接触点是另外一个服务生，拿菜单给你，让你点餐，然后很有效率的就拿走你的菜单。最后一个接触点是你餐点上来了，餐点上来他用丢的方式，就是很快就啪就给你，也没有说那是什么东西，甚至是盘子真的是有点在撞击桌子的这样的速度。请问大家，这是好的体验还是不好的体验？阿嬷热情的欢迎，服务生很有效率，有点冰冷的跟你互动，以及最后给你餐点的服务生非常的随性，这是好体验吗？不好的体验吗？大家都摇头。
但是如果它是好体验，请问是什么餐厅？世杰老师，主题餐厅。主题餐厅就是霸凌餐厅这样。好，我说的是那个真正存在的餐厅，真正存在的餐厅。有的方向有点对，方向有点对。大家猜猜看，老店，有一点点相近，有一点点相近。那个时态有对了，再猜猜看，什么类型的餐厅？高高级餐厅，也是一些比较人的特性的一些活动，然后但是也可能是要老餐厅，这样做你才不会觉得不好。好，可能是有表演的餐厅，比如说把面皮拽起来，然后丢到一个盘子上面这样。很厉害，很厉害，对。不过你多加了一个，你其实多加了一个接触点。你多加一个接触点，刚刚讲的那个接触点，其实是它是把菜给你嘛，然后如果它是你点的其中一道菜是饼皮，它甩给你，就是多了一个接触点。好，其实这个答案没有很困难，答案其实是香港餐厅，但是不是很现代的香港餐厅，是如果你有去香港玩，就是全部餐厅都对你这样子。啊，如果不这样子对你的香港餐厅，你就会立刻觉得那要么就是大陆人经营的，要么就是台湾人经营的。只要是服务特别好的，就是台湾人经营的。好，所以这个是什么？这个其实是一种文化。那是很难反转的，但的确在企业、在都市或者学校主题里面不能这样子搞。所以变着挑战着服务提供者在横向跟纵向之间的连结要做得很好。什么意思呢？阿嬷、服务生、给菜的，每个人都在自己的水平象限扮演好自己的角色 ，KPI 都是这样设定的。可是垂直完全没有办法照顾客的体验接起来，没有办法照使用者或是公民的体验接起来。所以这挑战的其实是说穿了，挑战的其实是创意、创造力的定义。那大家觉得这是创意吗？那个林佳龙市长应该不在哈。好，那个如果在场的政府官员就让我嘴炮一下。如果大家有看到网络智慧白皮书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子的思维。所有每一次会议、每一次专家的意见，全部通通都是加法加起来。但是那是在解决什么问题？其实有点说不太清楚。里面其实有很好的东西，但是因为意见太多，就加成一个很大的东西。所以创意要换一下这个算式，不能用这么石头性的思考，就是野性思考。24加16一定等于40。那这里面什么发挥空间都没有。所以毕竟我们是设计公司，所以很重创意跟创造力。那对我们来讲，其实创意是一定要解决问题的。24是现状，可能是一些条件是资源限制，但是40那个目标，可能就是从使用者、从公民、从学生的需求了解调查以后出发。只是我们常常看到，其实是不了解现状，了解目标不了解现状，所以中间其实可能性就得不出来。但是这个算式其实是今天想分享给大家，就是在智慧这个题目里面，中间才是你智慧的地方，所以要有很多可能性。那当然，这样子的思维题目里面，其实有一些跟都市层级有关系的一些服务设计的案例。那欧盟早在2004年就把设计放在欧盟发展创新的核心里面，意思就是说很多组织单位的促成都可以跟设计有关系。那这个是海牙市政府的运用服务设计来去改变家庭贫穷跟失业问题的一个案例，非常成功，还在进行中。这个 Charlottesville 地区有1/4的家庭就是接受社会救助。贫穷状况代代循环，意思其实就是爸妈如果没去找工作，他也没办法给小孩很好的教育资源。那小孩长大了也没什么找到好工作，就一直这样下去，所以是一个很可怕的循环。
所以海牙市政府想要搞清楚说，那我要怎么我知道这个现状，我要怎么发挥创造力，打破这个循环？在这里面有150个家庭接受3年以上的社会救助，这数量其实蛮惊人的，而且是非常非常花钱。他们的目标是让15%的家庭找到工作，然后能够更参与。这有点像我们现在，如果我们能够提高就是学生来这边参与度，现场就会比较多问题冒出来。好，怎么做呢？其实老实说，在设计方法里面并不意外，不是什么很厉害的设计方法，但它的步骤是对的。首先第一点，他搞清楚了，他真正在挑战的其实是贫穷家庭的父母，他一定是掌握经济跟决策的人。还有跟他们接触的 social worker 社工人，这2个人是这2群人是在这个题目里面最重要扮演的角色。当然背后还有一些不同的机关、不同政府、不同的单位在处理，但是终究回到了这2个利害关系人。了解社工需求以后呢，发现说他们要处理一大堆表单。然后他们其实跟这些家庭其实互动已经很多次了，但是越来越没什么信心。但是家庭也不太信任他们。但是家庭的需求其实是他们不是不愿意工作，只是他们已经没有信心，他们对所谓的社会框架就感到他自己非常的无力。他在他们的设计解决方案里面，第一个接触点他就开始做改变，社工去拜访之前所寄过去的信，不再是我们像是水费、电费或是任何政府寄过来的宣传文件，看起来都非常的吓人，感觉好像收到政府的东西就是一定要被罚款，不是，那很可怕。海牙市政府以前也是这个样子，但是在这个案子里面，他改变了这个小小的接触点，让这个接触点变得是有 personal touch 的。是那个要来的社工，他写的文字，他的照片，让他觉得我都是很认真看待你的，并且我是很亲切的让你知道我是对你负责任的，并且他设计了一些卡片，在引导学里面其实有特别讲，用卡片来沟通会比较好。但卡片到底是什么呢？其实就是这上面出现的内容是他先前做了一些调查，并且去探寻说。人们，你直接问他说你工作的动机是什么，他答不出来，或他不愿意答。但是你借由半结构化的这些卡片去点醒他，去刺激他，让他把他真正的话选出来或者讲出来，就会变得更有效。那这是最多人选择的工作动机，其实就是成为社会的一份子，让小孩的未来更美好。这样的过程其实就得到了一个 insight， 所有跟他的沟通全部都不要再质疑他，你不工作，对你不好。对你家庭不好，要更 precise 变成是，我是为了你的小孩。好，那卡片的另外一部分其实是障碍，他把常见的经过调查，他把常见的障碍通通也都找出来，让他不会不好意思说，他可以用选的，这样一小小点就是接触点的调整，就让他们关系不一样。所以他这整个看似很普通的只是 paper 做的工具。但是它帮助了这些人们跟社工他们之间的沟通变得是更有效率，并且更重要的事情其实是回到管理面，回到管理这个层面，它能够结构化的追踪跟管理这些人，每一个社工要处理的家庭数量一定是绝对超过3的，那他们传统的记录方法那非常耗时耗力，而且不精准。借由专属的一本本子是那个家庭的，对他们来讲更方便。对那个家庭来讲，也会是一个制约他的一个承诺。这一个本子是专为了你而做的，而不是政府在推 KPI 一定要做的事情。在场政府官员可能又不好意思了，好，大家都知道这件事情，学校也有这个状况嘛，对不对？学校也有这个状况。好，各位老师不用点头，这个校长做作业员也看不到。好，那但是终究这个故事其实的重点其实不只是让家庭觉得这件事情很棒，知道他未来。其实社工也是一大群很灰心的人，那但是也一样，让他们知道这个计划不是只是帮助这些父母而已，他不上班可能就没救了。
但是都是为了他的下一代。这边的那个生育率其实比一般地区高。好，那这是运用服务设计的整个过程，就是他做了研究，他做了分析，他做了洞察，他把整个跟利害关系人互动的方式都仔细的设计出来，变成是一整套流程。然后并且把这个过程变成是教材，然后能够让他的 KPI 是依照这个价值跟目标来设定的，而不是硬是套，像是我们教育部的免试入学，那个是让各位利害关系人全部都很痛的东西。那他们的成果是半年内就超标，就直接到350个家庭，原本是150，但是直接又扩散了，让其他原本没在范围里面的包含进来。好，那最后这一章不是刚刚那个案例，这个是意大利的案例，意大利跟英国都同样进行名为 Creative Citizen 的专案。会放这一个其实是只是在跟大家讲，海牙市政府的这案例跟做法，其实用在城市或是用在比较复杂的组织，像是学校，通通都有很多很好的案例。那这些案例里面都有同样一个特质，是它把我们讲 open source， 它的 source 其实是 knowledge， 是 skills， 它把它变成 physical 跟 digital 的方式同时运行，来让更多人以更多元的形式来参与。那 Creative Citizen 这个意大利地区的名字我忘记了，它这个地区就是在探寻，想象一下，大概就是糟糕，台中我不熟，比如说台中市中心就是旧城区，好，整个要改造，那怎么办？是几个政府的人就决定吗？不是，他先做了，以他们的做法是，他先做了好一段时间调查研究，把里面的内容转成是跟公民可以参与互动的。所以刚刚有同学问到说，你们可以怎么做？我自己的对成大学生的讲法其实是，你们只要觉得你们不是学生就好了。所以你们要参与在就是任何社会或者是跟公民，甚至是很严肃的议题里面，其实都很容易，只是你要知道那有不同的方法来去做。那我相信下一位讲者会讲更清楚。对 ，TP 就给下一位。好，我的分享就到此为止，谢谢大家。